这就是我今天的晚餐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猫猫。今天我要出发去科卡了。据我所知，那2对情侣他们坐的都是慢船，早上6点钟，下着雷阵雨，他们就出发了，要坐12个小时。我就不想坐慢船，因为慢船你要有吊床，然后你是可以睡在吊床上的，那我还得专门去买一个吊床。我就坐12点钟的快船，6个小时就能到，快1半时间。现在出发去港口了。科卡就是你们去厄瓜多尔的亚马逊丛林，有的人会选择科卡，或者是特累，或者是特纳，或者是另外一个城市。因为这边总共是有2个国家公园，一个国家公园是看鸟儿比较多，另外一个国家公园有这个境内最大的一个水湖，里边就可以看粉色的海豚，还可以捕鱼。船还有40分钟才到，那边有几个叫，他们说是这个巡逻的武警还是什么的，反正一人背把枪，搁那儿坐着看那个船，怕有人偷渡还是怎么的。我说你们要在这站多久？他要站2个小时。我说那我包放这，你能不能给我看一下？我说我去吃个东西，饿死了。他说没事，我们帮你看，你去吃吧。十足的安全感。Hola, es restaurante? Es carne de res? Pez, carne. 他们这儿也吃这个耶。¿Dónde es el pescado? Este. 啊，点了一份这样的鱼肉，是3.5美元，和人民币下来差不多就是25块钱一份。这味道还可以，用大蒜呀、西红柿呀、辣椒呀炖的，还给你送了这个一罐柠檬加水，然后加糖。这个不知道是什么鱼，一点刺都没有。这个是他们切的洋葱跟辣椒泡的辣椒酱。现在是12点整了，去科卡的快艇来了。物证部的人还告诉我，到了科卡之前一定要把手机收起来，那边比较危险，手机啊、钱包啊千万要小心。下面这个就快艇了，呜、这个怎么下去啊？啊，哦，鞋子掉了。啊 ，muchas gracias。这个是不是有点太危险了？天哪，我感觉我会摔死，有点太过分了。他们修一个台阶怎么了？难度。我现在穿的是拖鞋啊，妈妈呀！啊，我终于下来了，妈妈呀！这个就是船了。科卡，从这儿呢去科卡的一个路线是114英里，但是这个票你得提前预订，你不提前预订就没有。刚刚我好不容易到了这个船上，他们跟我说已经满员了。我说你不要赶我走，我包都提上来了，实在不行我就坐我包位置上也可以。我说我勉强站着也行，我会游泳，我就跟他们逗着玩嘛。他说行吧，等会要是人来了，我就坐我包上面也行。他们同意了，他们同意了。离开这个边境小村了，看之后的前面在一个这样的小艇上。这是自由的感觉。太快了吧！好冷呀，说话的漏风，眼皮吹得直肿。我知道这个为什么叫快艇了。又下雨了，眼睛都睁不开了。
感觉我现在盯着跟落汤包一样。我们花了5个小时14分钟，174英里嘛，抵达了 Coca。就这里开始通车了，从这儿就可以坐车去厄瓜多尔的内陆了，就不用再坐船了。我们到那港口了，我已经成功上岸了。船票是一共付了38.75，搞不懂为什么他们这里要有这个75，给我找了1块25美分。那个警察说这里很危险，要千万小心。我在想，我现在是先去找个地方吃饭呢，还是先去找个地方住宿放下行李？我感觉我这2天这么折腾，双下巴都没有了，那么多了。这边好多烤肉哎，市场好香哦，好饿哟。找完了这边的住宿，这边是没有青旅的，只有一些旅馆。这边有一个，问一下价格。Hola, ¿cuánto está un lecho? Sí， 它这里带空调的15美元，带风扇的11美元，不含早餐。¿Yoga? Yoga dice. Sí. Todo poco. Sí, muchas gracias. $2. Sí. 这个里边是牛肉，烤好的牛肉，然后还有火腿肠。现在这个在切我的，这就是我今天的晚餐了，一份2美元。嘿嘿，这是牛肉，然后还有不知道这个是什么皮，猪皮吗还是什么？鸡肾，然后还有这个烤的鸡脚。感觉没烤熟。